接下来是猴年岁，祝福新加坡的歌迷朋友们每一天都猴幸福又平安又健康又快乐，很希望2016年可以赶快去新加坡找大家，想念你们的热情，想念你们的美食，想念你们的空气，想念你们的温度。台北好冷啊，新加坡还好吗？等我哦。